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微光夜读。陈总，我们合作愉快，但现在我要终止与贵公司的一切业务往来。电话里的声音冷淡得像39天的北风。赵总握着电话的手在颤抖，声音里带着哀求。陈总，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没有误会，你们把我最看重的那个小伙子开除了。办公室里的空气仿佛凝固了，赵总的额头开始冒汗。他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，失去这个客户，公司至少损失几百万的年营业额。更让他意想不到的是，当他亲自找到工地时，看到的场面让他目瞪口呆。那个朴素的老陈，竟然是本地知名的建筑企业家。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城市的黄昏总是带着些许的凉意，就像陈启航此刻的心情。他站在恒达建材公司的门口，手里提着一个装满个人物品的纸箱子，里面是2年来积攒的一些办公用品和几张与同事的合影。26岁的年纪，在这个城市里打拼了4年，最稳定的工作就这样没了。启航的脸上没有太多表情，只是眼中闪过一丝无奈。他穿着那件洗得有些发白的白衬衫，领口处已经微微泛黄，这是他最体面的一件衣服了。启航，你这是要走了？门卫老张探出头来，语气里带着同情。被开除了。启航的声音很平静，像在说别人的事。老张叹了口气，摇摇头，没再说什么。他见过太多这样的年轻人，来来去去。这个城市从不缺年轻人，也从不挽留任何人。启航走到公交站台，掏出手机看了看时间，下午4点半。这个时候打电话给母亲不太合适，他正在菜市场忙着晚市。想了想，他还是拨通了一个号码。老陈，是我，启航。小陈啊，怎么了？电话那头的声音有些沙哑，带着本地口音。我被公司开除了，可能以后不能继续为您服务了。启航尽量让自己的声音听起来平静。电话那头沉默了几秒钟，接着传来老陈的声音：怎么回事？同事举报我私改合同，老板不听解释就把我开了。启航苦笑着说：这帮人真是没眼力见。老陈的声音里带着愤怒：小陈，你是个好孩子，他们不要你是他们的损失。启航心里一暖，在这个冷漠的城市里，能有人这样关心他，已经很难得了。老陈是他唯一稳定的大客户，也是唯一一个真正关心他的人。挂了电话，启航坐上了回城中村的公交车。车窗外的城市依旧繁华，霓虹灯开始闪烁，但这一切都与他无关。他想起2年前刚进公司时的雄心壮志，那时候以为只要努力工作就能在这个城市站稳脚跟，买房结婚，过上正常人的生活。公交车在红绿灯前停下，启航看见车窗外一个建筑工地，几个工人正在收拾工具准备下班。他想起了老陈，那个总是穿着朴素工装来公司的包工头，说话虽然粗糙，但做事爽快，从不拖欠货款。2年来，老陈每个月都会给公司带来30万左右的订单，这在启航的客户中算是最稳定的一个。其他的销售员都羡慕他有这样的客户，特别是王美琪，总是有意无意地打听老陈的情况。想到王美琪，启航的心情更加沉重。这个表面热情，背后阴险的女人，终于如愿以偿地把他赶出了公司。他早就看他不顺眼，觉得他一个新人凭什么有这么好的客户资源。城中村的夜晚比市中心要安静很多，
启航推开出租房的门，房间里弥漫着一股潮湿的味道。这间10平米的房子是他在这个城市的全部，月租800，已经是他能承受的极限了。他把纸箱子放在桌上，从里面拿出一张与老陈的合影，照片是去年公司年会时拍的。老陈特意换了一件干净的衬衫，但看起来还是像个朴实的农民工。照片上的老陈笑得很开心，而启航站在他身边，脸上也带着真诚的笑容。那是启航第一次邀请客户参加公司活动，当时王美琪还嘲讽他说：“你邀请一个包工头来年会，不怕丢人吗？”但老陈来了，而且表现得很得体，只是话不多，大部分时间都在安静地观察着周围的一切。赵总当时也过来和老陈聊了几句，对他的印象还不错。那时候启航还以为只要好好做事，公司就会认可他的价值。他哪里想得到，职场的水这么深，一个不小心就会被人推下去。手机响了，是母亲打来的。儿子，吃饭了吗？母亲的声音里带着关心。吃了，妈，您早点休息。启航不想让母亲担心，决定暂时不告诉她失业的事。好，那你也早点睡，别总是熬夜。挂了电话，启航躺在床上，盯着天花板上的一道裂痕。这道裂痕从他搬进来就存在，像一条蜿蜒的河流，把天花板分成2半。他常常盯着这道裂痕发呆，想象着如果人生也能像天花板一样简单就好了。第二天上午，启航开始在招聘网站上投简历。建材销售的岗位不少，但大多数公司的要求都很高，要么要求有大客户资源，要么要求有多年经验。启航虽然做了2年，但除了老陈这一个客户，其他的都是些小单子。下午的时候，赵总打来了电话。启航，你在哪里？赵总的声音听起来很着急。在家里。怎么了？启航有些意外，以为赵总是想让他回去办理什么手续。你能来公司一趟吗？有点事想和你谈谈。启航犹豫了一下，还是答应了。半个小时后，他再次走进了恒达建材的办公室。同事们看他的眼神都很复杂，有同情的，也有幸灾乐祸的。赵总的办公室里，王美琪也在场。他坐在沙发上，脸上带着胜利者的微笑。启航心里明白，这场谈话恐怕不会有什么好结果。启航，关于昨天的事，我想我们可能有些误会。赵总的态度和昨天截然不同，甚至带着些许的讨好。什么误会？启航直接问道。合同的事，可能确实存在一些操作上的问题，但不一定是你的责任。赵总小心翼翼地说。启航看了看王美琪，她的表情有些不自然。昨天还信誓旦旦地说要维护公司利益，今天就变成了操作问题。赵总，您到底想说什么？启航不想绕弯子。是这样的，老陈今天上午给我打电话，说要终止和我们的合作。赵总的声音越来越小。他说，因为我们开除了你，所以不想再合作了。启航心里一震，老陈竟然为了他要断绝和公司的合作。这个朴实的包工头，做事比那些衣冠楚楚的人还要有情有义。所以您想让我回来上班？启航问道。对，而且我们可以给你升职，提高待遇。赵总急切地说。启航看着赵总，这个昨天还对他大发雷霆的男人，今天却低声下气地求他回来，世态炎凉。不过如此，我考虑一下。启航没有立即答应，走出办公室。启航的心情五味杂陈，老陈的做法让他感动，但也让他觉得有些不安。
一个包工头能有这么大的能量，让赵总这样的老板都要低头。当天傍晚，启航接到了老陈的电话：“小陈，听说那个赵总找你了。”老陈的声音听起来很平静。“是的，他想让我回去上班。”启航说。“你怎么想？还没决定？”老陈，您为什么要为了我和他们断绝合作？这样会影响您的生意吧？电话那头沉默了一会儿，接着传来老陈的叹息声：“小陈，有些事你不懂，这个世界上真心对你好的人不多，我不能眼睁睁看着他们欺负你。”启航的鼻子有些酸，从小到大，除了母亲，还没有人这样为他着想过。父亲在他10岁的时候就离开了，从那以后，他就学会了独自面对一切。“老陈，谢谢您。”启航的声音有些哽咽。“别说这些，你是个好孩子，值得别人对你好。”老陈的声音很温和。“明天你有时间吗？我想见见你。”“有时间，那明天下午3点，在建设路的工地见面，我有些话想对你说。”第二天下午，启航按时来到了建设路的工地。这是一个大型的住宅项目，工地上机器轰鸣，工人们正在紧张的施工。启航在门口等了一会儿，看见一个穿着西装的中年男人走了过来。“请问您找谁？”那人客气地问道。“我找老陈，他让我来这里见面。”启航说。“您是陈启航，陈先生吧？陈总在办公室等您。”启航愣了一下。“陈总？老陈什么时候变成陈总了？”他跟着那人走进了工地的临时办公室。推开门的一瞬间，他惊呆了。办公室里坐着的确实是老陈，但此刻的老陈完全是另一副模样。他穿着笔挺的深色西装，头发梳得整整齐齐，坐在老板椅上。桌上摆着各种工程图纸和合同文件。最让启航震惊的是，办公室墙上挂着一张营业执照，上面清楚地写着建业建筑工程有限公司法定代表人陈建业。“坐吧，启航。”老陈，不应该说陈建业，指了指对面的椅子。启航机械地坐下，大脑还在努力消化眼前看到的一切。那个总是穿着朴素工装，说话带着浓重口音的包工头，竟然是一家建筑公司的老板。“您是？”启航结结巴巴地问。陈建业站起来，走到窗前，背对着启航说：“我叫陈建业，建业建筑工程有限公司的老板。这2年来，我一直用化名和你们公司合作。为什么？”启航的声音很小，像是在梦中说话。陈建业转过身来，脸上的表情很复杂，有愧疚，有慈爱，还有一种说不出的情感。他看着启航，就像在看一件珍贵的艺术品。“因为你是我儿子。”这句话像一颗重磅炸弹，在启航的心中爆炸了。他瞪大了眼睛，张着嘴，却发不出任何声音。“我知道你很难接受，但这是事实。”陈建业的声音很轻。“26年前，我和你妈妈离婚了，你跟着她生活。这些年来，我一直想找机会补偿你，但又不知道怎么开口。”启航的大脑一片混乱，记忆中的父亲和眼前的这个男人完全重合不起来。他记得父亲是个普通的工人，因为喝酒误事被单位开除，和母亲吵架后就离开了家。“您是我爸爸。”启航的声音在颤抖。“是的，孩子。”陈建业走到启航身边，想要伸手摸摸他的头，但手举到一半又停住了。“这些年来，我通过各种渠道打听你的消息，知道你大学毕业后在恒达建材工作，我就化名成为你们的客户，既想暗中帮助你，也想看看你的工作能力。”启航呆呆地坐着，无数个疑问在脑海中翻腾。
为什么父亲会变成这样？为什么他要隐瞒身份？为什么？我看到你对待每一个客户都很认真，从不因为我给的订单多就怠慢其他人，我很欣慰。陈建业继续说道：“你是个好孩子，有责任心，有原则，这让我很骄傲。那您为什么不直接告诉我？”启航终于找回了自己的声音：“我怕你不接受我，毕竟我离开了你这么多年。”陈建业的眼中闪过一丝痛苦：“我想先观察一下，看看有没有机会修复我们的关系。”启航想起这2年来和老陈的每一次接触，那个朴实的包工头总是对他格外关心，经常问他吃饭了没有，工作累不累，有没有遇到什么困难。当时他以为这只是客户的关心，现在想来，那是父亲对儿子的关爱。昨天你被开除的时候，我很愤怒。陈建业的语气变得严厉起来。那个王美琪恶意陷害你，那个赵总不分青红皂白就开除你，我不能容忍这种事情发生在我儿子身上。启航的眼眶湿润了。16年来，终于有人为他出头了。从小到大，他都是一个人面对所有的困难和委屈，现在突然有人愿意为他撑腰，这种感觉让他既感动又不知所措。爸爸，启航轻声叫道，这个称呼已经16年没有从他嘴里说出来了。陈建业的身体微微颤抖，眼中涌出了泪水。他快步走到启航身边，伸出手轻抚着儿子的头。孩子，是爸爸对不起你。父子俩相拥而泣，16年的隔阂在这一刻化为乌有。第2天上午，赵总的电话又打来了，这次他的声音更加焦急。启航，你考虑的怎么样？老陈那边我们真的得罪不起啊。启航看了看身边的父亲，微微一笑。赵总，我已经决定了，我不会回公司上班。为什么？我们可以给你更好的待遇。赵总几乎是在哀求。因为我要去我爸爸的公司工作。启航平静地说。你爸爸有公司？赵总愣住了。是的，我爸爸就是陈建业，也就是您口中的老陈。电话那头陷入了死寂，良久才传来赵总颤抖的声音：你说什么？老陈是你爸爸？没错，建业建筑工程有限公司的陈建业就是我的父亲。启航的语气很轻松，像在说天气。赵总彻底崩溃了，他终于明白为什么老陈会为了一个小销售员断绝合作。原来那是他的儿子，而他竟然开除了本地建筑业大佬的儿子。1个月后，王美琪因为恶意陷害同事被公司辞退。赵总虽然多次登门道歉，但陈建业还是终止了与恒达建材的合作，并且影响了其他几家关联企业的订单。恒达建材的业绩大幅下滑，最终不得不裁员渡过难关。启航则在父亲的公司里找到了自己的位置，从基层做起，学习建筑行业的各个环节。他依然保持着认真负责的工作态度，只是现在他不再是一个人在战斗了。有天傍晚，父子俩站在工地上看着夕阳西下。陈建业拍拍儿子的肩膀说：孩子，这个世界很复杂，但只要我们心中有爱，就不会迷失方向。启航点点头，看着远处的城市灯火，心中充满了希望。他终于明白，有些缘分不会因为时间的流逝而消失，血浓于水的亲情更是如此。在这个冷漠的城市里，他重新找到了温暖，找到了家的感觉。接下来是我们本期第2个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高考全班48人，46人过600分，班主任被教育局约谈。这不可能，
教育局张局长盯着手中的成绩单，眉头紧锁，立即调查，如果有问题，绝不姑息。然而3天后的约谈现场，当那个陈旧的笔记本被打开时，所有人都震惊了。6月25日上午10点，高考成绩准时公布，整个城市的空气中都弥漫着紧张和期待。市三中高3、7班的班主任王丽早早就坐在电脑前，手指有些颤抖地输入着查询网址。作为一名有着15年教学经验的班主任，他见过太多次这样的时刻，有欣喜若狂的，有黯然神伤的，有出人意料的，也有意料之中的。但今年，他的内心格外忐忑。第一个成绩出来了，李明632分。王丽松了一口气，这孩子一直是班里的尖子生，这个分数在意料之中。第二个，张文618分。第三个，刘浩625分。第四个，陈思611分。王丽的眼睛越睁越大，她快速地查着一个又一个学生的成绩，心跳声在安静的办公室里格外清晰。605分，621分，608分，614分。当查到第46个学生时，王丽已经完全震惊了。全班48个孩子，竟然有46个超过了600分，只有2个孩子分别是596分和599分，距离600分只差几分。王丽瘫坐在椅子上，望着电脑屏幕上那一串串数字，感觉像是在做梦。他揉了揉眼睛，重新查了一遍，结果依然如此。这样的成绩在全市绝对是史无前例的，即便是重点中学的火箭班也很难做到这种程度。而他带的只是一个普通班级，虽然近几年成绩有所提升，但从来没有达到过这样的高度。王丽拿起手机，手指在屏幕上停留了很久。他想给家长们报喜，但内心深处有一种说不出的不安。这样的成绩，真的会有人相信吗？11点整，王丽在班级群里发了一条消息：各位家长，高考成绩已经出来了，我会私信告诉大家孩子的具体分数。总体来说，咱们班考得非常不错。消息刚发出去，家长群就炸了锅。王老师，我家孩子考了多少分？老师，快告诉我们吧，急死了，是不是都考得很好？王丽开始给每个家长私信成绩，随着一个个私信发出，群里的气氛越来越热烈。天哪，我家孩子考了618分，我家的625分，比估分还高，真的假的？我家平时就是中等生，这次居然考了612分，王老师太厉害了。但很快就有家长提出了疑问，怎么大家的分数都这么高？不会出错了吧？是啊，我刚刚问了别的班的家长，他们班最高分才620分，咱们班这成绩有点不太正常啊。群里的气氛开始变得微妙起来。王丽看着群里的聊天记录，手心开始冒汗。他知道质疑声才刚刚开始，消息传播的速度比王丽想象的要快得多。当天下午，三中的教师群里就开始有人讨论这件事。听说高3、7班全班都考得特别好，真的假的？46个人过600分，开什么玩笑？我们班能有10个人过600分，就谢天谢地了。王丽到底用了什么教学方法？到了晚上，讨论的范围更广了。市里几所重点中学的老师也听说了这件事。一中的李校长在电话里对三中的张校长说：老张，你们学校是不是出了什么问题？这成绩有点太夸张了吧？
张校长也觉得心里没底，我也觉得奇怪。明天我要好好了解一下情况。网络上关于这件事的讨论也开始发酵，有家长在论坛上发帖，三中高三7班的成绩太离奇了，46个人过600分，这可能吗？底下的回复五花八门，肯定有问题，不可能这么整齐，会不会是查分系统出错了，或者是不是有什么内幕？这种事情以前也发生过，后来查出来是作弊。也有人为王丽辩护，王老师我认识，人品没问题，肯定是教学有方，说不定人家就是有独特的教学方法呢。但质疑的声音明显更多。王丽的手机从晚上开始就没停过，有记者打来电话想要采访，有教育界的朋友打来询问情况，还有一些不认识的人打来质疑。王老师，您能透露一下您的教学秘诀吗？王老师，网上有人说您的班级存在作弊行为，您怎么回应？王老师，您觉得这个成绩正常吗？面对一个又一个问题，王丽只能重复着同样的话，我们的成绩都是真实的，我对每一个孩子都很了解，他们考出这样的成绩我并不意外，但他知道仅仅这样的解释是不够的。第二天一早，王丽刚到学校就被张校长叫进了办公室。小王，关于你们班的成绩，现在外面议论纷纷。张校长的表情很严肃。我知道，校长，但我可以保证，我们班的成绩绝对没有任何问题。王丽坚定地说，我相信你，但现在的问题是，教育局那边也接到了举报电话。王丽的心一沉，举报什么？说你们班可能存在考试舞弊行为，要求彻查。这怎么可能？张校长摆摆手，我知道你想说什么，但现在不是解释的时候。教育局要求我们配合调查，你要做好心理准备。王丽感觉天旋地转，她努力保持冷静。校长，我相信调查会还我们清白的，希望如此。张校长叹了口气，这几天你先正常工作，但要配合调查组的一切要求。走出校长办公室，王丽感觉周围同事看她的眼神都变了，有同情的，有怀疑的，还有幸灾乐祸的。她从来没有感受过这样的压力。教育局的反应比想象中要快。当天下午，由纪检组长李德华带队的专项调查组就成立了。调查组一共5个人，除了李德华，还有教务科的陈科长、监察室的赵主任以及2名外聘的专家。这次调查一定要严格按程序进行，不能放过任何疑点。李德华在调查组会议上强调，如果真的存在问题，不管涉及到谁，都要严肃处理。第一步调查从监控录像开始。调查组调取了高考期间所有相关的监控录像，包括考场内部、走廊以及学校周边的监控。他们一帧一帧地仔细查看，寻找任何可疑的行为。监考老师也被逐一约谈。在监考过程中，你有没有发现任何异常情况？考生的表现是否正常？有没有人进行可疑的交流？监考老师们的回答都很一致，考试过程非常正常，没有发现任何作弊行为。接下来是试卷检查，专家们仔细对比了每一张试卷，分析答题思路和表达方式。令人意外的是，他们发现了一个有趣的现象，这些学生的答题思路确实有很多相似之处。专家组的刘教授说，特别是在一些难题的解答上，方法和步骤几乎一模一样，但这种相似性更像是统一的教学训练，
而不是互相抄袭。这个发现让调查组开始把注意力转向王丽的教学方法。与此同时，学生们也开始感受到压力。妈妈，网上都在说我们作弊，我很害怕。李明红着眼睛对妈妈说，如果成绩被取消了怎么办？家长们也分成了两派，一派坚决相信自己的孩子和王老师，我的孩子我最了解，绝对不可能作弊。王老师教了这么多年书，品格没问题。另一派则开始产生怀疑，这成绩确实有点太好了，会不会真的有问题？如果有问题，我们孩子岂不是也要受牵连？王丽每天都能感受到这种分化带来的痛苦，有家长直接找到他询问情况，有的甚至质疑他的人品。王老师，您一定要告诉我们实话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如果您真的用了什么不当手段，希望您能主动承认，别连累了孩子们。面对这些质疑，王丽内心五味杂陈，她想要解释，但又不知道该从何说起。更重要的是，她有一个秘密，一个她不想让任何人知道的秘密。而现在，这个秘密可能很快就要被揭开了。调查进入第3天，调查组把重点放在了王丽的教学材料上。王老师，我们需要检查您近3年来的所有教学资料。李德华客气但坚决地说。王丽点点头，没问题，我全力配合。但他的手在微微颤抖。调查组来到了王丽的办公室，开始翻阅他的各种材料、教案、试卷、习题集、辅导资料，每一样东西都被仔细检查。王老师，您这些年的教学成绩确实提升很快。陈科长看着成绩统计表说，3年前您带的班级平均分只有480分左右，去年已经提升到了520分，今年更是达到了惊人的610分。能告诉我们是什么原因吗？王丽沉默了一会儿，我一直在努力改进教学方法，也在不断学习新的教学理念。具体是什么方法呢？就是更有针对性的训练，更精准的复习。王丽的回答有些含糊。这时，专家刘教授有了新发现。王老师，我们发现您的学生在答题时使用的一些方法和技巧非常特殊，这些方法在一般的教辅资料中很少见到。能告诉我们这些方法的来源吗？王丽的脸色开始发白。这些都是我自己总结的。自己总结的？李德华敏锐地察觉到了问题。王老师，您的这些总结非常专业，甚至可以说是对高考命题规律的深度把握，一般的老师很难达到这个水平。王丽低下了头，没有回答。调查组决定检查王丽的电脑，在征得同意后，他们开始查看电脑中的文件。很快，他们就有了惊人的发现。王丽的电脑里有一个名为特殊资料的文件夹，里面存放着大量的文档，都是关于高考命题规律和解题技巧的。这些资料非常详细，甚至可以说是专业级别的。王老师，这些资料是从哪里来的？李德华的语气变得严厉。王丽支支吾吾，说不出话来。这些资料与今年的高考题目有很高的相似度。专家刘教授翻看着资料说，如果学生按照这些资料进行训练，确实很容易取得高分。但问题是，这些资料涉及到对命题趋势的准确预测，一般人是不可能掌握的。调查组成员互相看了看，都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。王老师，您必须如实说明这些资料的来源。李德华严肃地说，如果涉及到试题泄露或其他违法行为，
您最好主动交代。王丽的眼泪开始往下掉，她知道自己已经无路可退了，但那个秘密，她真的不想说出来。我需要一点时间。王丽哽咽着说。你没有太多时间了，李德华说。明天上午10点，请您到教育局接受正式约谈。届时，您必须对所有问题给出明确的答复。当天晚上，网络上关于这件事的讨论达到了高潮。果然有问题，肯定是提前知道了试题。这种作弊行为太恶劣了，可怜了那些孩子，被老师连累了。也有少数人还在为王丽辩护，也许真的有合理的解释呢。王老师平时人品很好，不像是会作弊的人，但质疑声明显占了上风。王丽坐在家里，看着网上的评论，感觉整个世界都在指责他。第二天上午，教育局的会议室里气氛凝重，王丽独自坐在长桌的一端，对面是5名调查组成员。王老师，经过我们的调查，您的学生在答题时确实使用了一些特殊的方法和技巧。李德华开门见山，这些方法与您电脑中的特殊资料高度吻合，而这些资料对今年高考题目的预测准确率达到了令人震惊的程度。王丽坐在那里，一言不发。现在，我们需要您说明这些资料的真实来源。陈科长接着说，如果您能主动交代，我们会酌情考虑，但如果您继续隐瞒，后果会很严重。王丽抬起头，眼中满含泪水。各位领导，我可以保证，我们班的成绩绝对没有任何作弊行为。那您如何解释这些资料？专家刘教授问。这些资料显示出对命题规律的深度理解，绝不是一般教师能够掌握的，除非您有特殊的信息来源。王丽的手在桌子下面紧握成拳，她知道，如果不说出真相，自己可能面临严重的后果。但那个真相，她真的不想让别人知道。王老师，我们已经查明，您近3年的教学成绩突飞猛进。赵主任说，这个时间点恰好与您开始使用这些特殊资料的时间吻合。您难道没有什么要说的吗？王丽深深地吸了一口气，她知道自己已经没有选择了。慢慢的，她从包里拿出了一个陈旧的笔记本，笔记本的封面已经有些破损，显然有些年头了。这个是我所有资料的来源。王丽的声音有些颤抖，调查组成员都好奇地看着那个笔记本。李德华接过笔记本，小心地翻开，顿时就愣住了。第1页上用工整的字体写着高考命题规律研究笔记，陈志明。下面还有一行小字，献给我最爱的妻子丽丽。李德华抬头看向王丽，这个陈志明是……王丽的眼泪终于忍不住流了下来。他是我的丈夫，10年前就去世了。会议室里突然安静下来，所有人都没想到会是这样的情况。您的丈夫？李德华有些不敢相信。他是做什么工作的？王丽擦了擦眼泪。他是省教育考试院的命题专家，专门负责高考数学试题的命制工作。这句话如同惊雷一般，让在场的所有人都震惊了。命题专家？陈科长瞪大了眼睛。那他岂不是？没错。王丽点点头。他对高考命题规律的了解确实比一般人要深得多。李德华快速翻阅着笔记本，里面密密麻麻记录着各种关于高考命题的分析和总结，题型规律、难度分布、知识点考察频率、命题思路，每一页都写得非常详细，可以看出是经过深思熟虑的。这些笔记是什么时候写的？
专家刘教授问。从2010年开始，一直到他去世前的2014年，王丽说，他说这些是留给我的财富，希望能帮助我更好的教学，但当时我并不理解这些内容的价值，直到3年前，我才开始认真研读这些笔记。赵主任皱着眉头，可是命题专家泄露命题信息是严重违规行为。不是的，王丽急忙解释，志明从来没有泄露过任何具体的试题信息，他在笔记中记录的都是对命题规律的总结和分析，这些都是他多年工作经验的积累，而不是具体的试题内容。李德华仔细翻看着笔记本，确实发现这些内容都是规律性的总结，而不是具体的题目。那您为什么一直不肯说出来？王丽低下头，因为我不想让别人知道志明的身份。他去世后，我一直很低调，不想让人觉得我是在利用他的关系，而且我也担心会给考试院带来不必要的麻烦。陈科长问，你有什么证据证明您丈夫的身份吗？王丽从包里拿出几张照片和一些证件，其中有陈志明的工作证，还有他参加命题工作时的照片。调查组成员传看着这些证件，表情都变得复杂起来。专家刘教授说，如果这些笔记真的是陈老师的研究成果，那确实能够解释学生们的高分现象。这种对命题规律的深度把握，确实能够大大提高学生的应试能力。李德华放下笔记本，看着王丽，王老师，我们需要核实这些信息的真实性，请您提供更多的证明材料。好的，我回去整理一下，明天给您送过来。王丽说。当天下午，调查组联系了省教育考试院，经过核实，陈志明确实是该院的资深命题专家，于2014年因病去世。他在命题工作中表现优秀，是业内认可的专家，而且据同事回忆，陈志明确实对命题规律有着深入的研究，经常写一些相关的总结和分析。消息传回来后，调查组的态度开始发生变化。如果情况属实，那么王老师的教学方法就是合法合规的。李德华说，这些笔记虽然来源特殊，但内容并不涉及试题泄露，反而是对教学方法的一种创新和提升。核实工作进行了整整1天，除了联系考试院，调查组还找到了陈志明生前的同事和朋友，大家对他的评价都很一致，专业能力强，工作认真负责，从来没有违规行为。老陈这个人我太了解了，一位同事说，他对工作要求非常严格，绝对不会做任何违规的事情，但他确实很爱钻研，经常研究命题规律，写了很多分析总结。他常说，了解命题规律不是为了投机取巧，而是为了更好地进行教学指导。另一位朋友补充，老陈生病后，最担心的就是他妻子的工作。他说丽丽是个好老师，但在教学方法上还有提升空间。他希望能把自己的研究成果留给妻子，帮助他成为更好的老师。这些证言进一步证实了王丽的说法。第3天上午，李德华代表调查组宣布了最终结论。经过详细调查，我们认定3中高3、7班的高考成绩真实有效。班主任王丽老师在教学过程中使用的方法完全合法合规，虽然教学资料来源特殊，但不存在任何违规行为。相反，这是一种值得推广的教学创新。消息一出，整个教育界都震惊了。
网络上的讨论也发生了180度的转变。原来是这样，误会王老师了。这种教学方法确实很特殊，难怪效果这么好。王老师不容易，一个人既要教书，又要承受这么大的压力。陈老师虽然去世了，但还在帮助学生，太感人了。当然，也有一些人提出了新的问题。这样的教学方法是否对其他学校公平？是不是应该推广这种方法？对于这些问题，教育局给出了明确的回应。任何合法的教学创新都应该得到支持和鼓励。我们会组织专家对这种教学方法进行研究，如果确实有效，会考虑推广。王丽在接受媒体采访时说，我决定公开志明的这些研究成果，希望能够帮助更多的老师和学生，这也是对志明最好的纪念。当记者问他这些年最大的感受时，王丽沉默了很久。志明虽然不在了，但他从来没有离开过我，他用自己的方式继续帮助着我和我的学生们。我想告诉所有的人，爱是可以超越生死的，只要我们用心去感受，逝去的人永远不会真正离开。说到这里，王丽的眼中再次盈满了泪水，但这次是感动的泪水，是幸福的泪水。3个月后，王丽整理出版了《高考命题规律研究》一书，书的扉页上写着：献给我的丈夫陈志明，感谢他给我和学生们的珍贵礼物。这本书很快就成为了教育界的热门读物，许多老师从中受益，学生们的成绩也有了显著提升。而王丽的那46个学生也都顺利进入了理想的大学。他们在感谢信中写道：谢谢王老师，也谢谢那位我们从未见过的陈老师，是你们让我们明白什么是真正的师者风范。王丽把这些信都珍藏起来，他知道志明一定会很高兴的，因为他的研究成果不仅帮助了自己的妻子，更帮助了无数的学生。这或许就是一个教育工作者最大的荣耀吧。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但爱的传承永远不会结束。就像王丽常说的那句话，志明虽然走了，但还在帮我教书育人。这不仅仅是一句话，更是对爱的最好诠释。感谢大家的观看。本期影片大家觉得是第一个故事精彩，还是第二个故事精彩呢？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讨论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